有请主持人赵川。谢谢谢谢现场的观众朋友们，谢谢大家。欢迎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走进天津卫视的大型情感节目《爱情保一站》。来，我们看看今天请到的几位老师是谁。他们是著名的节目主持人左岩老师，欢迎。大家的老朋友，来自华谊嘉信的高级副总裁曲伟老师，欢迎。著名的节目主持人莎娜老师，欢迎。胡伟老师，欢迎。来吧，来了解一下第一对嘉宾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我觉得我在这段感情里谈得太憋屈了，现在快毕业了，竟然想让我去他家做上门女婿，我忍不了了。他竟然还嫌弃我，我要不是看他平时听我的，现在他堕落成这样，我都懒得管。我现在管他，他都应该感激我。我一个大老爷们儿，出去吃饭吃什么都要告诉他，买包烟也要经过他同意，有这样管的吗？他的自制力特别差，整天好吃懒做，我这么做是完全为了他好，他还好意思说我。这样的好我接受不了，感觉精神都非常压抑，再这样下去我就觉得要疯了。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有请。男嘉宾小曹，22岁，来自浙江学生。女嘉宾小芳，22岁，来自安徽学生。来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大学同学是吧？对。据说在一起好多时候还有一段传奇经历是吧？谁来讲讲？让他讲吧。哦，你讲。我们当时两个人呢是在网上认识的。因为我们两个人当时都是做那个兼职代理嘛，就互相加了好友，讲推销自己的产品。后来就是在网上聊天，就发现是同一个学校啊，很有缘分。我们就想着当时在开学的时候来见个面。然后发现是哎，更巧就是我们在同一个班里嘛，然后就发现这种，我们就决定这样一直走下去吧。哦，对，觉得特别有缘。那你们那会儿在网上认识的时候是同班同学吗？那时候还不知道是不是同班同学。还不是。所以生活你看啊，其实也挺有意思的。怎么了这同学，出什么事儿了？对，就最近就是我觉得吧，他管我管得特别多，什么都管哦，就是什么物质上啊，生活上精神上什么都管，我就感觉像笼中鸟一样，你知道吗？有，是这样吧，姑娘，管得厉害啊。管得挺严的，实际他这个人自制力一点都不好，然后我就是想着管着他点嘛，让他自制力好一点，如果他稍微自制力好一点的话，我也不会管他了。行，我这么问吧，他刚才说了物质上是吧，精神上都管。先说物质吧，钱谁管？我管。你管？愿意让他管吗？我愿意让他管。啊，一个礼拜给多少钱啊？就是我是原来就是爸妈每个月都给我打生活费嘛，月初的时候我打了，我就直接要给他就。哦，一个月多少钱生活费啊？一个月我爸妈给我2-3千吧。然后他给你多少呢？每天就给我15块钱。哎，这不够哎，现在。食堂15块钱够吃饭吗？两顿三顿？不用啊，就是我给他一餐的钱，然后中午饭和晚饭都是和我一起吃的，我觉得完全够啊，还能剩一瓶水买水呢。哎呦，这等于给一个早餐钱是吧？对啊，够了。哎呀，委屈吗？委屈，肯定委屈。主持人，你看他的身材和我的身材，你也知道我食量肯定是他的好几倍，是吧？对，然后我们俩一起吃饭的时候，他肯定就是我们打一样的菜或怎么样，打少点，我根本吃不饱，就是那么几颗青菜。你吃不饱，你说呀？我不能说，我一说他就要说我吃的多，要说我胖。那他吃的胖了，我就想让他在饮食方面稍微节制一点。他之前你不知道啊，主持人，他之前挺瘦的，才130多斤，现在你知道他多少斤了？多少斤？180多斤，我都不好意思说出口，真是的。不是180怎么了？有什么不好意思说出口的？我们180的人怎么了？130，突然到180。我还126过呢。你不能歧视我们胖子，知道吧？我们胖是因为我们幸福，对吗？对，我觉得胖也挺可爱的，像大白是吗？胖女生很多都喜欢呀。行吧，就饭不给吃好是吧？管钱。那个精神上都管哪些呀？精神上我就是一般学习我会多督促他一点嘛。比如说
啊，比如说像星期六日啊，我就想着让他跟我一起去那个图书馆学习嘛。啊，可是他倒好，他就是网吧抽烟，然后和兄弟啊一起去。不是，主持人，就是平时的话我们这上课学业也特别繁重是吗？就平时哎，难得有一个周六周日啊，跟宿舍几个好朋友出去啊，上个网，然后吃个饭啥的，他都要管着，必须要让我去上学。哦，啊，我跟你说，你真没管好，他上网喝酒哪来的钱啊？他肯定还藏了一些钱。对，我也发现他就是藏了一些钱。主持人，这个我也要说一点，这就是我自己去兼职，我平时就经常做一些兼职。哦。他们给我打到支付宝里面啊，然后我一开始我还有点钱吃夜宵。这个你可以不说了，再说你又没了啊。没有，后来是真的被发现了。被我发现了。又给收缴了。把他的那个支付密码，那个改了点。他改我支付密码这个事我真的，哎呀，我现在特别难以接受，你知道吗？就是假如说我现在出去买瓶水啊，买包烟什么的，我现在手机拿出来扫码支付密码，不知道，根本就是手机里有钱用不了，你知道吗？等于然后他知道了再批你。对，我必须得打电话给他申请啊。那你说我不是为了你好吗？那如果我不是为了你着想，我干嘛会这样？我至于这样吗？我一个大姑娘的整天为你操心，我容易吗？我他管得太多了，你不是说会一直听我的话的吗？你这点话都不听我。对对对，你今天都诉诉苦，回去还是让你管他啊。他还管你什么了？他平时吧，就是假如说我出去的话吃饭，他必须要我给他拍照。我一个大男人，我出去吃个饭，我先给拍个照，我多憋屈。那我不是先看一下你吃的什么吗？我怕你自制力本来就不好，如果你自制力好一点的话，我不会让你拍照啊。万一你又偷吃点啥怎么办？那白捡了，晚上又要偷吃夜宵，又不是被我一次发现好几次了都。不让吃是吧？不让吃不让喝。管钱，这个男朋友这么好，你来干嘛呀？哦，不是我要来的，主持人是他要来的，他想来的。哦，是你要来的？对，他想过来。哦，我以为是你要来。因为我觉得就是他跟我提出一件事，就是说意思是让我去他家倒插门，你知道吗？这事我作为一个男的，我什么没有啊？怎么了？你到我们那又不是不能生活，我为什么一定要去你那边？那你怎么不过来呢？问问啊。是去你们家生活吗？对啊。去了之后要不要改姓啊？不需要啊。孩子跟谁姓啊？当然是得跟我姓啊。然后第二个才跟他姓嘛。哦，第一个要跟你姓。对。第二个才能跟他姓。对啊。真这么要求你啊？反正我这个要求我是真的特别不能容忍。这是男人的尊严问题，对吧？你就是必须得跟我回去，你说过了什么事都听我的，到现在好了又不听我的了，你不是说过吗？什么事都要听我的。啊，我那有啥也有，为啥一定要去你那边？那我家就我和我姐两个闺女，那倒好，然后我姐现在远嫁了，就我一个闺女，我当然得陪着我爸妈，我就想待在家里啊。我也是独生子啊，我爸妈也就我一个啊，难道我去你那边就不管我爸妈了吗？就必须要在家陪着我。好，说得好。所以说那些事儿你都是可以忍的，是吧？就这个事儿太……这个事儿你已经忍受不了了。他要同意跟你回家，你还愿意带他回家吗？能。说白了就是你们俩感情还行，是吧？现在的问题就是牵扯到毕业回谁那儿，对吧？未来的婚怎么结法，是这意思吗？去第三方城市行吗，姑娘？这个可以考虑的。你看，你没聊过啊？不是想的，因为在我们那边的话，爸妈都给找好工作的，什么生活也方便点。但这种的话，还得那个。但是一点上进心都没有吗？你为什么要凭着你爸妈给你找的工作呢？你自己不会找工作吗？我看你是习惯性的批评和管理他了哈，就这么一对关系，在大学里甜甜蜜蜜，男生也被女生管习惯了，但是核心利益受到了挑战，男生不愿意倒插门，女生说不倒插门就分手。是这意思吗？对呀。哦，那你们看怎么办吧，密切进入丘比特问卷。小芳。老师好。您这个好好的女友当成了妈呀。那我不是想管一下她吗？你为什么要管她呢？你是她女朋友，你不是她妈呀。但你现在管的这些事情都是她妈妈才会管的。管她钱，管她吃饭，让她减肥，让她学习。主要是我就想着吃一餐饭嘛，也够了嘛。但是那是他的钱，是他爸妈给他的。跟你有什么关系呢？我这个钱我给他管着嘛，但是我不会用的。他现在明显不愿意啊。
谈恋爱是为什么？你告诉我，小芳，是为了开心吗？对呀，都是。是为了幸福吗？是啊。他开心吗？你开心吗？你看他那脸上写了开心了吗？完全没有。他上个大学，好不容易不用他爸爸妈妈管了，又给自个儿找个妈。女朋友不是这样做的。一个大男人买瓶水都得跟女朋友打报告，可以说他其实对你是相当的好了。我前面呢就觉得说你们两个反正一个愿打一个愿挨嘛，随意，只是小年轻的这种玩笑而已。直到我听到了你们家孩子得跟你姓，我想问一下，凭什么？凭他爱我啊。凭他爱你，他爸妈爱你吗？嗯。你见过他父母吗？见过。他们喜欢你吗？特别喜欢我。他们同意孩子跟你姓吗？还没聊到那个事。我告诉你，不同意。他凭什么到你们家去倒插门呢？你有考虑过吗？因为你任性。因为你的那一句，你说过啊，你什么都听我的。我现在告诉你，他今天来就是想跟你说他不会什么都听你的了。如果你今天依然像以前那样妈妈型的女友，规划他的人生，规划他的未来，规划他的分分秒秒，他就跟你分手了。如果他真的离开你，你愿意吗？不愿意。但如果你不改变，这就是结局。我希望你能认清这一点。这个小伙子满脸就是写的我受不了了。我说的对吗，小伙子？嗯，就最近这些事真的是越都搅在一起，就越来越受不了了。因为人的忍耐是有限度的，尤其是当碰触到底线的时候。我希望你可以慎重地思考你们的未来，因为其实所有的节点大部分在你这里，好吗？祝你们幸福，谢谢。好，谢谢孙岩老师。来，女孩。老师你好。你真觉得你们之间的爱很深吗？我觉得是一种缘分，也挺深。对，因为你们一开始的认识很有一些传奇色彩，是吧？所以特别自以为是的说：“你说呢？
怎么样，你高兴吗？你快乐吗？就是你的自我感觉好不知道从哪儿来的，你觉得他把钱所有东西全交给你管，听你话，就是爱你的这种的表现形式，对吗？那只是服软而已，那就是一种说的不好听点，哄你开心高兴的一种手段，人家心里门清着呢。不要把我为你好当借口来满足你自己的控制欲，你就是希望在这段感情当中完全占主动权，完全控制了他。但恰恰相反，越是这样的女孩，到最后受伤的往往是他们，因为你给这段感情带来了太多的负担，最后压得他喘不过来气儿，他就会离你而去，受伤的就是你，你才会恍然大悟，啊，你以前爱我都是骗我的呀，你给我管你的钱，什么都听我的，都是骗我的呀，明白了吗？所以收敛一点自己的那种感觉良好的那种感觉，塌下心来看一看这段恋爱当中是一个什么情况，好吗？谢谢老师。好吧，祝福你们二位，谢谢。哎，你妈是不是也这样管你爸？嗯，对，我妈特别管我爸。但你只看到了你母亲管理你父亲的一面，另外一面你永远没看到。女人一定要记住，的确有一些男人是需要管理的，但
双方打磨出来的，你们要找你们自己良好的可接受的互动关系。好了，接下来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其实吧，我觉得我们其实并没有特别大的矛盾，这些矛盾都是可以协调的，我觉得并没有什么非要闹得特别大特别什么的，我还是喜欢你的，就觉得我们俩如果能继续好好的，我还可以接着走下去，我还是真的很希望我们能一起在一起的。我也希望我们能觉得我们挺有缘分的。我就真的希望你能稍微给我点自由吧，一直管着我心理上也特别难受。他的意思就是让你管得张弛有度，别管得太紧，是这意思吧？那你这不就找人管的吗？反正他不管还得找一个管的。行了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，请开门。就在一起，谁让我们相遇，可恶的影子，我们一起相遇，我会劝着你，我会纵容你。我跟你说，你今天这事儿没有革命成功，以后你想革命也革命不起来了，接着管吧。来，有请我们的小花童，有请。随着的年轻人的浪漫时刻，各位请见证。来，去。至于去哪个地方发展，你们好好商量好吗？谢谢你们，祝你们幸福，请回。谢谢。谢谢。祝他们幸福啊！来吧，了解下一对的基本情况，各位请看。你男朋友平时对你怎么样？他对我吧还挺好的，然后也挺会照顾人的，然后我不开心吧，就一点不开心他都能看出来，就是吧就天天看着我，就是跟他在一起吧就什么事情都跟他汇报，手机里边一个男的还不能有，然后总翻我聊天记录，然后就是我觉得他特别小心眼。那你今天来主要是想解决什么问题呢？我觉得吧，他要是一直这样下去，就一点自由都没有，我觉得一直这样下去就早晚会被他逼疯的。一场恋爱快把自己谈疯了，那是什么样的爱情呢？来，掌声有请这一对，掌声有请。男嘉宾小鱼22岁，来自辽宁厨师；女嘉宾小曹25岁，来自吉林导购。来，有请，有请两位，有请。欢迎两位哈，男朋友。你好，对。好，怎么认识的呀？我们是上班的时候认识的，在福建上班。对。你在？服装店。哦，你在服装店，去他那儿吃饭认识他，还是他去你那儿买服装？不是，我在那儿买服装，然后他去我店里买衣服，然后我俩才认识的。哦，谁追的谁呢？我追的他。当时我就是去他店里买衣服，买衣服那个时候呢，我就觉得这小姑娘呢，那挺好的，我就加个微信，没啥事呢，我就聊聊天呗。过段时间以后呢，我就跟她唠嗑，我说没啥事，你下班出来一起溜达溜达呗，一起吃个饭啥的。就这样式，我就有点喜欢上她了，我跟她处的对象。啊，行。处了多久了，姑娘？我俩处了一年半。一年半。对。小片里说你快疯了啊。对呀，因为他平时管得我特别严，限制我的自由，然后什么事都得跟他讲，就是然后还看我的隐私，然后因为一点小事就不分场合就跟我大声喊，而且特别小心眼不成熟，还特别不靠谱。这个人，咱们是先说不靠谱，还是先说小心眼，还是说管你啊？他就是口气说了这么多缺点。就是我俩刚在一起一个多月的时候嘛，那个时候我俩刚发了工资，然后他说去存钱。我说那你也帮我把钱存一下，然后正好当时我比较忙嘛，然后那个我说你存完之后，然后回来给我转账，然后他说行。后来他存完之后，我说你把钱给我转过来吧，他跟我说他要借。我说这个钱吧，我一个礼拜之后要用，特别着急，你到时候你必须得还给我，我才能借给你。
然后他也答应我了。但是过了一周之后，他不这样说了，他说那个他把他前妻给朋友了。当时我就特别生气，这个人怎么这么不靠谱啊？那个这也是这样式的，那个就是发工资前两天前，我朋友给我打电话跟我借钱，当时我手里没有钱，我说等过两天开工资我再借你。完事那个发工资那天呢，我去存钱去了，我朋友还给我打电话，非催我用这个钱。完事呢，我就给他转回了。转完以后呢，我就回店里跟他说，我说你这个钱你先借我。完他说这个钱下周着急用，你下周得还我。我说行，我就给我朋友打电话，我就说你这钱下周你得还我，因为我都让他着急用。过了几天以后呢，我再给他打电话，他不接电话了，电话就不接了。那我寻思啊，我是不是被坑了我呀？完事我就挺闹心的。完事结果我就跟他说了实话，他也不相信我说的话。你让我怎么相信你呀？我催你还我钱，你才跟我说借给你朋友了。后来这钱还了吗？后来还我了，当时我是着急用嘛，因为我要给我妈就是看病，我也需要钱。当时我只是让他帮我存下钱，结果我这个钱就已经没了啊！我招谁惹谁了呀？关键我不也是被我朋友给我坑的吗？现在我也没有招了。要说姑娘啊，也认识一个人没多久，你就把钱让别人存这事儿，你也有责任。以后长点心吧。你告诉我这钱还没还？这个钱最后是还了，但是后来他那个把那个转让记录他也给删了。他说借给他朋友，谁相信呢？他要是心里没鬼，为什么把转让记录也删了呀？这个事就特别可疑啊。不是那个，那我习惯性的删转让记录啊，个人爱好啊，那咋的了？但是我觉得你要心里没有鬼，没有骗我，你不可能要删，你知道吗？我跟你说，你不相信我呀？而且吧，他说他不光点，他说话还不算数呢。因为我俩刚认识的时候嘛，他主动追的我，他也跟我主动说他不抽烟这个事儿。但是现在不是了，他背着我抽烟，而且不告诉我。那个这事是这样式的，他是说不让我抽烟，但是我没抽。完后来我跟他说我抽烟，他同意了。我那哪我抽我那哪是同意了，当时说的气话，因为他就说他要抽根烟，然后他跟我磨叽了好半天，磨叽了半个小时。当时我就说，他说那你滚出去抽烟吧。然后结果他真的去了，我觉得存心气我那个人。那但是我知道他说的真话还是气话啊？行，你认识人家的时候你是抽烟还不抽烟？抽烟。认识我都抽烟，后来他主动追我了。那不就是你骗人家吗？完了，我答应他我是不抽了。那你答应我你没做到啊。那后来我不说我抽烟，我不是跟你说你同意了吗？对不？那个不是我同意，当时我说的气话，你不知道吗？看不出来吗？那我哪知道是气话还是不气话呀？他不光说话不算数，他还特别小心眼儿，你知道吗？我在店里边上班，他没事总去店里边然后找我去。有一次看见我跟那个男同事在那聊天，然后他进去直接不乐意了，当着男同事的面就一直问我跟他聊了些什么，你们干啥聊那么开心。我好奇我问一下咋的了。那你好奇你不能当着我男同事的面啊，当时店里边还有顾客，你让我多尴尬，人家在背后肯定会指指点点的说我。那个那我背后跟你说你不告诉我呀？他就这样，我跟男同事接触、哎、跟人家说话聊天他都不让，管得我特别严。为啥呀？因为我喜欢他，我不想让他跟男的有接触任何联系啊。不说个话有啥呀？那我就想问问呢，那他为啥不告诉我呢？那你问你分场合啊，哥。太逗了，这孩子，你说啊？对呀、啊，特别小心眼儿。还有一次，那个也是在店里边，我要跟那个男同事要去取一批衣服，因为当时吧，那个顾客挺着急要的，又没有人给我们送过来，衣服也挺多的。然后第二天我要跟那个同事一起去取衣服，当时回家我就跟他说了，我说跟说这个事，他当时就不乐意，怎么就你跟那个男同事一起去呢？然后我跟他我就解释，我说那个跟我一起去的还有女同事，我们三个人一起去的，那有什么问题？这很正常啊，工作当中对吧？他不这样想，就认为我跟人男同事是要单独在一起或者怎么样的，就这样。那天我休息的时候，我寻思我就没啥事，我就跟你们去呗，我还能帮你们干活啥的，那个顺便还能多陪陪你，对不？你可拉倒吧，你哪是帮我干活了？我们三个下去干活，你是在车里坐着呢，好不好？你根本就没下去。那我搁车里坐，我就扛个车呗，万一我怕这个车丢了，怎么整贴条啥的，对不？啊，我再听明白了，他就是小心眼，就等于他那天跟你去了是吧？对呀、啊哦，然后我们把衣服拿来之后，那时候当时后备箱不放不下嘛，然后本来计划我们三个人去的，然后衣服可以放在那个空座上，结果他去了，没有地方了，我们三个只能抱着衣服，然后就是一路上也挺尴尬的，也没说话，然后感觉特别没面子。那天是放假呀，还是特别去的呀？那天我休息、哦、那天我休息我才去的。哦，嗯，那你相信他吗？他说我就是看着，你相信他吗？我有点不相信。那你不就是看着吗？他不相信我。对，然后在家聊天他也不让啊，就是我手机要响了我都没去看，他第一时间他在先去看的，
看我跟人聊了什么，然后那个聊的内容是什么，然后是跟谁聊天了，就这样。那个还有一件事，就是那个不如你先把这件事给我说清楚，是还是不是？是是，还删我好友，他经过就是不趁我不注意删我好友。我不想让他跟男的有联系，所以我才删除他的好友吗？你凭什么这么做呀？这是我的隐私，这是我的自由。那我不想啊。你不想就行了吗？那我还不想让你管着我呢。你是我女朋友，那我在乎你管着你咋的了？那你管着我，你为什么要删我好友啊？那我看着我不得劲儿，我就给删了。不是那个有什么不得劲儿的你就删了呢？怎么不得劲儿了呀，兄弟？我看着闹心呢。那是个男的，我看着闹心呢。啊，只要他手机里面是男人的头像，你都闹心是吧？啊，对。被删了好友，你不能告诉我们，经我同意，咱俩商量啊。再说那个也不是男的，他是我闺蜜啊。不是，他就给你删了。那个就算是你闺蜜，那怎么用你男人的头像呢？那人家乐意呀，你管呢？你管的也太多了吧？所以他是不分的，只要是男人头像，他对呀、啊。现在我微信里边一个男的都没有，那任何接触没有。我正常的社交关系可以吧？我正常我卖服装的有男的顾客，我们就是维护客户关系，这也不行，就什么都不行。不是在眼里就是有男的就不行。那也行，那个、你咋不打电话呢？那为啥老聊微信呢？我习惯呢，像你说的，人家微信聊天方便呢，为什么打电话呀？那都是歪理、啊、我问哎，你的微信里面有女的头像吗？有，删了。我让他看他不看，我从来不会去看他手机、啊、他不看我手机。对，你干嘛要跟女的聊天啊？问你呢。那我就是那个挺好的朋友啊。我也是挺好的朋友 啊，你凭啥这么做？你凭什么管着我呀？你怎么这么自私呢？但是我在乎你，都是平等的，你干嘛要这么做呀？我才管着你呢。啊，行，对，还有一次就是我发小嘛，然后我们俩一起长大的、嗯、然后结果嘛，他看着不顺眼就让我把人删了。然后那个他一直给我，男的女的？男的。哦，男的，就是从小就玩到大、啊、从3岁开始玩到大的、嗯、然后他就让我催我，让我给删了，然后跟我磨叽老了半天，然后最后给他删了。但是后来有事儿，然后我又给他加回来了，然后他知道了，特别不乐意，直接上我店里边去了，跟我吵，跟我闹。当时顾客，然后同事特别多的人，就公开场合就闹。对呀，对，所以他不分场合的工厂。你让我同事顾客怎么想啊？说我怎么怎么地了，在生活不检点，说说你的想法，你怎么想的？不是那个，那你说你这事自己做的对吗？那个你当初你答应我，你自己都删了，完事你又给他加回来了、哎，让我知道了。你答应人家不抽烟了，后来你又抽上烟了，那咋整啊？他同意的，我同意啊，我答应了，没同意的，没同意啊，完他答应我了，你同意他抽烟了吗？没有，没有，你不答应我吗？在这儿、哎、对不？来，小伙子，你告诉我，你为什么去人单位闹？重点不在于同不同意，而在于你为什么去单位闹。我私下跟他说，他不告诉我。那个是我从小到大的那个朋友，而且他也有女朋友、嗯、他的女朋友我也都认识，我们两个之间也不可能有什么事啊。然后他就非常特别不乐意。这个确实，我觉得一个女生碰到这么一个男生确实也会疯掉。他对你好吗？他对我平时还挺好的啊、嗯、啊，但是就是管得太严了、啊、就是管得太严、啊、一点自由都没有。他因为小事的不分场合的跟我吵啊、嗯、有一次我下班了回家，然后他去接我，然后他朋友给他打电话说请他吃饭，非要带我一起去。我说我就不去了，然后那个你朋友也都是男的，也没有话题聊，挺尴尬的。然后他非得让我去，我不去嘛，然后他就急了，在马路上就给我喊，当时下班嘛，都是高峰期，那多少人都看着我们呢，感觉特别没有面子。不是那个，那时候我朋友的过生日给我打电话，那个人家说都带着自己对象去吃饭，完你不跟我去，你怎么那个这么不合群呢？完事假如说你要是不去的情况下，我自己去，我自己去的情况下，那个我朋友他怎么说我呀？我这脸往哪放啊？你怎么这么不合群呢？我不想去，而且你同事都是男的，你正好不让我跟男的接触，正好随你愿了。不是，那我带你去吃饭咋的了？那我朋友怎么说我？你要不去啊？那是这可以，那你不能小点声跟我说吗？那是大马路上啊，人家都看着呢，当时多丢人呢。我小人你不听不着吗？他总是这样，对不？一点小事然后就跟我吵。你喜欢他吗？刚开始喜欢他，但是现在我觉得他。你跟他提过分手？他限制我人身自由了。我提过呀，我现在今天来就是跟他分手的。他不是你以前提过分手吗？以前提过。他让你分吗？他不让啊，就死缠烂打。是不是感觉自己给粘上了？对，那当然我喜欢他。不是，你觉得这管用吗？管用，管用哈，就是他逃到天涯海角，你都追是吗？啊，对。那你这不就无赖吗，小伙子？不是，那我喜欢他，不喜欢你啊？你那是借口，那不是喜欢我。他不喜欢我，我喜欢他呀，那有什么用啊？
行了，老师们，你们看看应该怎么办吧。我看女生讲的时候其实也挺欢喜的，好像还享受其中，虽然嘴里说要跟他分手，是吧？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。你喜欢林志玲吗？我也喜欢的。也喜欢。那林志玲不喜欢你啊，你能去追她吗？那不能啊。那为什么你可以纠缠你现在这个女朋友呢？关键我喜欢她呀，我就是。那你不是也喜欢林志玲吗？不能吧？不能。为什么？因为你去纠缠林志玲，林志玲会报警。嗯。对吗？所以你先要转变一下你的思想。你现在一直活在自己的道理体系当中，就你什么事儿你都有你自己的道理。就是我们在说什么事儿的时候，你都我是这样啊，所以我有理啊。不是这样的，小伙子。首先你特别能犟，什么事儿你都可以找到你占理的地方。我就今天跟你较个真儿，就他那笔钱，你删除银行转账记录，你说你个人爱好，对吗？对。你确定你借给你朋友了，对吗？我确定。我现在就去拉银行流水，去银行拉。节目播出的时候，这个账单会出现在屏幕下方，你敢不敢跟我较这个真儿？敢吗？这我不敢。所以你就自己特别有理，就不管是真的假的，我都要说成是我的。你女朋友，你现在管天管地啊，什么都要管，管她跟异性的所有接触。你的这个表现让我想起了我2岁的孩子，他就是那种，就是我的玩具任何人都不能拿，不能碰，要离开这个玩具1米以外，不然我就啊叫。你现在就是这样的状态。那我是喜欢他呀。不是喜欢，不是所有你占有欲的借口。你喜欢你正常的去表达你的喜欢，你把他周围的所有的异性都删掉，然后跑到他工作的场合去闹。你刚才说了一句话特别对，你说他如果那样做，我的脸往哪儿放？你那样做，他的脸往哪儿放啊？你考虑过吗？我私下跟他说，他不跟我说。私下不跟你说，你就可以到公开的场合去闹吗？那你女朋友的面子往哪儿放？她的隐私在哪里？她的尊严在哪里？没有。我知道你拒绝让他和所有的异性接触，其实是一种爱的表达，就像你自己说的。可是这样的表达太过于狭隘了，而且任何一个女生都没有办法接受。它是一种禁锢，虽然你没有把它绑在家里，但它同样是一种精神上的、思想上的禁锢。而当一个女性内心受到禁锢的时候，她必然会反抗、逃离。所以看也好，管也好，根本就没有用。越想抓得紧的东西，跑得越快。你放开手去拥抱，可能会获得更多。祝你们幸福，谢谢。左英老师讲的有道理吗？有道理，有道理。你是一个。Thank you.
他现在之所以让你捏着，是因为他还爱着你，但是你越捏他越疼，越疼就会远离你的，明白吗？明白了。女孩，我知道你是在让着他，你所有的表述其实背后都有你的问题所在。他为什么只对你这样？因为他只敢对你这样，正是你一次次没有原则的退让，让他觉得或者让他敢去在众人面前去羞辱你。真正的爱他是让他尽量的成长起来。就这样，祝你们幸福吧。哎，小伙子，你咋双标准呢？对自己微信里面的异性好友就没事，人家的微信好友异性好友就必须得删呢，为啥双标准啊？那但是我害怕呀。你害怕啥呀？人家也害怕呀。咱俩一起删，你删吗？那他要说删的话，我也能删呢。你全删吗？那不能。他凭啥呀？所以你是什么呀？你就是以你自己的意志为转移，我怎么高兴我怎么来。你是爱他吗？是啊，我呀。这不叫爱，这叫占有。你的占有欲太强了，跟你谈恋爱就像犯人一样，我每天得被看着，我没事也得有点事儿出来，吓都吓死了。所以你不能把占有欲和爱相混淆，知道吗？明白。因为我们长大成人了，我们不再是孩子了，知道什么叫适度，知道什么叫距离，对吧？对。接下来其实我想说一下的是女生，我觉得今天他这样种种过分的行为啊，就是你一开始的一次次的妥协和让步。他说了很多其实在我们看来已经有一点比较过分的行为，但是你最后都是以妥协和让步为终结，所以这就给他一个适度发展的空间。他一看，哎，其实你还挺享受的，我能用这个办法制住你。你一开始，我相信他吸引你的绝对是他身上有一股就大男人的那个劲儿嘛，女生有的时候对这个非常受用，就是因为你一开始享受其中，所以造成了今天这样的结果。如果你一开始标明自己的立场，标明自己的原则的话，他不会发展成今天这样，把你看得这么的死。所以一个巴掌拍不响，两个人都有问题，好吧。祝你们幸福，谢谢。任何一种互动关系的结果都是双方配合的，女生你配合了他，你迎合了他，所以才是这样。也就是说在你们俩的亲密关系里面缺少了一个东西，这个叫尊重。你没有尊重他，女生没有尊重自己，这是最要命的。我们可以有不同的观点，可以有不同的认识，没关系，但是我们必须彼此尊重。人家今天说我就不想跟你谈了，那你就应该说对不起，我没有给你好的爱情。或者我可以很自信地说，你觉得我不好，肯定还有其他的姑娘觉得我好。生活就是这样，你得多思考，你明白吗？明白。你不能老是一愣脖子你就上了，这不行。好了，那就接下来我们一起进入真情六十秒。我听了老师说的话，我都觉得就是对你造成伤害。其实我这么做，我是因为那个喜欢你，在乎你啊，所以我这么去做呀。但是我觉得咱俩就是相处一年多了吧，感情还是有的。但是你那，但是我希望你可以原谅我。我觉得两个人在一起就应该是开心的，如果像咱俩就是总吵架，而且你总惯着我，一点自由隐私都没有，我觉得这段感情我还是要。那我不是在乎你吗？对不？你在乎我，但是你的爱我已经承受不了了，我一点自由都没有，我不想要这样。因为我在乎你啊，对吗？好，谢谢两位，请回吧。来，请关门。接下来当然要看两位自己的选择是怎样的，请开门。来。抱一抱。从没有的，其实我这么做我是喜欢的啊，我是我才这么去做的。你做错了，你不能因为喜欢就任性啊。我承认我是做错了。嗯，你这么做不对劲儿，我啊，
但是我还要继续努力，我要把他追回来啊！你只要不纠缠人家就行，好吗？对，好的，谢谢你啊，请回。这就是成长，这算是一堂人生成长课。希望通过我们的节目，他可以真实的成长。有网友提问：我老公脾气大，以前跟我动过手，后来我们分居了一段时间，现在我自己做小买卖，收入呢不错，老公再也不敢对我发脾气，但他还是对家庭不负责任，没什么转变。我考虑过离婚，但孩子才刚上学，我的婚姻该怎么办？请老师帮帮我。欺软怕硬的男人其实是不值得相伴的，欺软是因为不厚道，怕硬是因为太无能，而且还没有家庭责任。你说这样的男人你留他干什么啊？如果你真的是为了孩子考虑，更不应该让他生活在一个貌合神离、假装和谐的家庭环境。感谢现场以及电视机前观众朋友们的陪伴和收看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，谢谢大家。